比岸信夫还坏。日本新任防卫大臣扬言阻止中国统一，准备再赌国运。观众朋友、网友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天少。在安倍晋三死后，岸田文雄开始了一轮政治清洗，而岸信夫也因为涉及邪教问题被停止了日本防卫相的职位。就在外界认为岸田文雄政府将会任命一位更加温和的防卫大臣之际，没想到任命的是曾经窜访台湾地区的右翼政客滨田敬一。自此，中国也要看清日本外交和军事发展的动向。这个国家已经走上了一条不归路。据美国海军研究学会新闻网站报道，滨田敬一上任之后就表示，基于中国军队最近的活动，加上他们在国防政策和军事能力方面缺乏透明度，已成为日本该地区国家和国际社会的主要安全问题。看看滨田敬一不但自己敌对中国，还代表国际社会反对解放军的发展。滨田敬一称，为了应对中国的挑战，日本将推进国家安全战略、国防计划纲要和中期防卫建设计划，根据面临的安全环境和相关法案进行修订，并在5年内大幅提高防御能力。他还强调，所有的选择都在考虑中，包括反击能力。日本防卫省将在今年年底前完成评估，以加强日本的防御能力，包括确保其弹药供应、军事技术的研发、加强国防生产和技术基础，以及解决公众对美国驻日军事力量重组和活动的担忧。日本将通过加强日美联盟，以提升其威慑和应对能力。他声称，这种需求源于地区安全局势的日益严重。这位新任的日本防卫大臣说，近年来，随着中国军事实力的迅速增强，中国大陆和台湾地区之间的军事平衡已经朝着对中国更有利的方向发展，差距逐年扩大。中国加强了军事力量和军事活动，这对日本来说是一个紧迫的问题。特别是中国军方最近在台湾周边进行了大规模的军事演习，并在日本附近设立的训练水域发射了弹道导弹。日方将继续监视中国的军事活动，并采取一切措施，准备应对台海问题的事态发展。你可以理解为，日本正在找借口，准备武力介入台海问题。为了应对台海发生危机事态，日本开始在西南地区加强防御。该国迄今已经在与那国岛、奄美大岛和宫古岛部署了部队，并将在今年向石垣岛部署部队。滨田敬一说，4套爱国者防空导弹系统已部署到西南地区，以应对包括弹道导弹在内的各种空中威胁。就在佩洛西窜台前不久，前日本防卫大臣石破茂以滨田敬一组团窜台，并与蔡英文、赖德清、吴钊燮等人见面，还吊唁了李登辉。滨田敬一曾声称，日本不是侵略国，日本首相应该去参拜靖国神社。可以说，滨田敬一不单是一位右翼分子，而且还是一名有着家族传统的极右翼。其父滨田信一也属于极右翼。岸田文雄拿下岸信夫，又任命一位极右翼分子，其背后的考量是什么？我们中国人都很清楚。现在看来，日本右翼分子搞的所谓国家正常化、自卫队国防军化都已经无法阻止，日本武力干涉台海的野心也已经暴露无遗。中国将要面对的已经不是安倍晋三和岸信夫这些个别人，而是日本已经无法阻止的右翼化倾向。在美国相对实力下降后，就会松开日本右翼脖子上的狗链子。最可能被咬的国家不仅仅是中国、俄罗斯、朝鲜、韩国，还有美国。而台海危机将有可能是日本下一个赌国运的契机。台湾问题原本是中国内政，既然日本的右翼分子铁了心要参与进来，
中国也必须做好把台独分子和日本的右翼分子一起收拾的准备了。好，今天的评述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